实际上，胎儿是很聪明的，啊，千万不能够疏忽。小孩生下来，他睁开眼睛会看，他会听，啊，他很懂事，他已经在学习了，在模仿。啊，所以中国古老的教育确实是从胎教开始。啊，这个古礼里头有。啊，怀孕这里。啊，怀孕的时候一定要提醒做母亲的人。他的起心动念影响胎儿。如果他的心念都纯正，这个胎儿得到是真。如果他有邪思不正当的这个念头也影响小孩。啊，这小孩的根就坏了。啊，母亲言行举止也影响胎儿。啊，所以怀胎这十个月当中要求的是像文王的母亲，那是一个很好的模范。啊，言不是卧色，啊，难看的东西不看。而不听卧言，口不出卧言。啊，他都能做到啊。啊，举止都不违背礼节，是小孩端正呐。啊，所以做母亲的人一定要晓得，起心动念、言语造作影响胎儿。小孩出生之后，那个《弟子规》不是教小孩念的。也不是叫小孩背呀，啊，讲给他听，不是的，是父母做到，把《弟子规》啊表演出来，让小孩看。啊，古代是大家庭，啊，所以父母那是年纪还轻，祖父母还在，你看他怎样孝顺父母。怎样啊？友爱兄弟啊，都表演出来让孩小孩看啊，在小孩面前的时候，就是把《弟子规》演出来，从出生到三岁这一千天叫扎根教育，小孩全学会了啊。古人有语谚语说：“三岁看八十。”啊，这个三岁养下来的根呢，八十都不会变，根深蒂固啊！啊，中国人是怎么教出来的，我们就明白了。谁的功劳？母亲的功劳啊！啊，中国妇女在古时候的社会地位很高啊。啊，一般人不了解，误会了，以为好像妇女在中国古时候没有地位，错了。啊，古礼里面讲啊，啊，丈夫要尊重这个妻子，啊，对她要有礼啊。为什么？她帮助你家传宗接代呀，是你们家祖宗的恩人呐。你要不要孝顺祖宗？孝顺祖宗，你要敬重你的太太。啊，你家里头后来有没有圣贤，全靠他。啊，那对儿女的时候要尊重啊，为什么呢？他传宗接代的，你不可以小看他。所以你读中国古礼就很有味道。
啊，这是外国没有的东西啊！啊，所以中国古时候世世代代都有圣贤君子出世。啊，这个时代怎么会没有？不可能没有嘛，只是没教啊！啊，好好的一教，圣贤君子就出来了。啊，这是真的，不是假的。啊，我们在唐池做的实验成功了，看到了。啊，人那个念头一转，就是君子。啊，他的思维，啊，他的行为就不一样啊，啊，完全换了一个人了，啊，所以我们相信老祖宗的话是真的，不是假的，人心本善。释迦牟尼佛不是中国人，啊，他的法。是他灭度之后一千年才传到中国，啊，最早传到中国来汉朝，汉明帝永平十年，公元67年，啊，佛经上所讲的，跟中国老祖宗所讲的是一样的，他们没见过面，没通过信息。啊，说出来一样的意思。啊，都重视胎教，都懂得这个胎教的道理。啊，所以佛肯定，一切众生本来是佛。啊，我们这个沉静的心，从这生起来。